很多年前，我就是在这片海滩，每天在那里走来走去，走来走去。我不知道未来走到哪里去，甚至不知道要怎么样活下去。然后那个时候，我也会到部落去看他们的生活，去学习他们的文化。有一天呢，我又有一个很深的直觉，那就是宇宙的下载。那个直觉告诉我，可以重新开始，就重新开始。办那个，我在写第一本书《大自然西游记》的时候，就有很多的家长邀请我带他们亲子到大自然里面去做深度的走读那样子的课程因为我那个时候住阿美族的部落，我现在也是住阿美族的部落了哈，然后我也学习阿美族的文化，所以我就用阿美族的心这个词。这个字哈，法了字，我阿美族的银娜就是部落的妈妈，还跟我说要很温柔的念法了字。那我把它翻译成魔法的法，奔跑的路，那个路，还有族群的族，法路族。我希望呢，就是我们用心灵的眼睛慢慢的走来看，来探索这个世界。我们可以慢慢形成这样子的一个族群。那所以呢，那时候我就用法路族这样子的名称来开始办营队这样子的走读的课程，那跟很多人分享，就是让我在东部重生的这片大山大海丰富的自然生态。那还有我在部落走的时候呢，认识了很多做有机农业，或者是他们很努力的。要恢复自己传统的生活方式的这些动人的人文风景。刚开始呢，来参加法路组的人，也都是比较抱着来玩的心态当然就是来放松。然后呢，因为东部的太阳是非常大的就非常炽烈，尤其是夏天。我看到那些家长呢，就是跟着我这样上山下海汗流浃背我觉得他们都是在用意志力在撑因为他们想要陪孩子完成这个旅程。可是有一天呢，我的助理他就跟我说，他听到，我在那边很热烈的看到，在带他们上山，然后看到那个昆虫，看到蜘蛛，我说你看这个蜘蛛当时戴面具的然后这个春象怎么样怎样怎样。然后我那个助理他就说，他听到那些台北来的孩子，然后就说，哎呀。我什么虫都不认识，我只认识蚊子我哪里都不想去，我只想要去民宿吹冷气这样。我就觉得哇，这些孩子真的很需要教育，所以呢，我就开始做了一些改变。然后一个改变就是我在整个走读行程结束之前呢，我就做一个巴格浪的仪式，邀请大家来分享这段旅程它的收获。那这个巴格浪呢，我也是从阿美族的文化学习来的，就是他们可能经历了一段脱离日常生活模式的一个活动之后呢，他要回到日常的生活的轨道了就是一个断开的仪式。那所以就开始，我记得第一个演讲的站起来演讲的是一个2年级的女生，然后她就讲很多很多，她在这个过程法路族这3天的过程，她收获了什么样子的感动。然后后来就这样的分享就有很大的回响，很好的氛围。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就有的小朋友呢，包括就是说，我记得有一个妈妈，她从新竹来，然后她真的是哭着分享，流着眼泪在分享，就是说她小孩子6岁了，可是她住在新竹，她从来没有去过海边，她从小是被她的爷爷奶奶用玩具养大的。她来参加这个法路组的第1天，她是哭着不要到海边的。然后第2天呢，他就愿意脱下鞋子，然后跟大家一起玩。第3天他不要回家了，然后他就哭着不要回家。然后他回到新竹之后，就开始就买那个要请他妈妈买这个我们在海边看到的那些自然生物的图鉴给他看，然后也要求妈妈带他去海边玩，就改变了他们的出去探索、出去玩的这些模式
像这样的例子真的是还很多，还有小朋友不敢在都市不敢踩草地的，参加了法露族之后，他真的就甚至都愿意在地上打滚了。那我还记得有一个小朋友呢，他被他爸爸抱着，他就是死都不愿意脱下来啊，就是脱下他的鞋子下来走路这样。然后我就跟他说：“你有没有听到声音？你听到你的脚丫子在说话吗？”他说：“哇，我也好想要脱掉我的鞋子，我想要浸泡一下海水，我想要踩沙滩啊，我想要好好的放松玩一下这样。”然后我一说完之后，他就马上噜就从他爸爸的身上溜下来，然后就开始在沙滩上跑。那所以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就是要有一个很好的方式让孩子去亲近自然，就会改变他对待大自然的态度。后来我就搬到了台东。法露族的第一堂课就带到会唱歌的石头作家的家，也就是我的家。在这个空间呢，最多的时候还容纳了30几个人，一个8坪大的空间，这样真的很神奇。那我就会先带大家用身体阅读来读我的文章，比方说像《大自然西游记》里面的发现。那我们这一趟法露族的主题就是发现，或者是精炼，我们就用身体阅读来练习。当一颗不会动的石头纹风不动，或者是当一棵不会走路的树不能动啊。那通过这样的身体练习，我真的觉得非常的有用。后来参加法露族的年龄层越来越低，甚至有2、3岁的孩子。那他们透过这样身体阅读的练习之后呢，他们就真的可以在户外，跟着我打开感官啊，甚至用很警觉的灵敏的身体，专注安静的完成这样静练的活动。那有的家长呢，他们还跟我分享说，明明就是一条很普通的路，可是为什么我们可以走1、2个小时？然后小朋友呢，真的打开了他们所有的身体的感官啊。去年我在暑假之前又有了一个很大的宇宙下载，我听到宇宙呢，他要我就是把摄影、直播、剪辑的课程放进去我们的法露族，因为这个我现在有3个摄影师，然后我们也有很专业的直播的器材，那所以呢，我其实办法露族最主要是希望是用另外一种形式，就是没有教室的教育课程，所以我很希望可以让更多的人来东部这个大山大海做不一样的体验，所以我们就把这个课程，就是把摄影直播这样的课程加进来。那时候我真的非常的兴奋，我就很希望它成，也一定要它成，因为我觉得这是非常棒的课程，我就充满了热情这样。那从去年8月的暑假到今年的寒假，我们也真的成功了，办了3梯。每一梯呢都有从9岁到20几岁的青少年和小学生，他们单独来参加，也有好几对亲子，他们就是妈妈带着孩子一起来参加。我看着那个亲子他们一起上课啊，然后来完成他们的他们的作品，我真的觉得哇，那真的是很有成就感，很棒的体验。今年呢，又更特别的是，我帮赤科山的农民在18年后，我又帮他们设计了六感静猎体验的课程。那这个六感静猎呢，是我自己发展出来的一种从外而内打开感官到与自己对话的一个历程的课程。然后我还帮山上的农民又重新编导了一出定目剧。那他们这个变成是要做一个固定的流程，就是到山上来看他们的定目剧，来体验他们的六感静猎。所以
今年哇，我现在又跟去年一样，就是充满了那种感动跟热情，想要把这样子的那么好的东西跟大家分享，就是到山上来啊，去看农民演出的地幕剧，去在山上体验这个六感竞猎。那然后呢，我们要在山上做直播，让参与的人真的实地到产地去采访农民，然后一样就是还有到海边也做这样子的那个摄影直播的摄影剪辑的练习跟学习。今天呢，跟大家分享就是我这10多年来做法路族的历程，其实很重要是除了是很多人都问我说我为什么要办法路族这样子的一个课程，到底什么是法路族？除了跟大家分享这整个历程之外，也算是我自己的一个重生的历程。那很重要的是，也想要跟大家分享，就是要倾听自己的直觉。如果你真的有一个突然间有一个很棒的 idea， 那就是你的直觉，也就是你对宇宙许的愿他给你的回应，对你的下载。那你怀抱着热情去做，它一定会成就。就像我那个时候去年我真的觉得这是很棒的课程所以除了我自己招生也办成了营队，那还有东部的偏乡的学校也邀请我们的团队去带他们的学生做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就是微电影摄影直播的这样子的夏令营，然后真的也挖掘了不少天才出来，有天分的人，然后他们的老师也觉得很惊讶，哇，他们的小孩子怎么可以才小学生，怎么可以拍出这么有创意的微电影？所以就是跟大家分享，相信自己的直觉，然后一定要行动，就是怀抱着热情去行动这个事情是对自己也对这个世界有益的，它一定会成就。记得一定要订阅我的频道，按下小铃铛，分享，让更多人知道这些美好的讯息。下次见喽，拜拜。